警方鸣笛，油门一踩，高速穿梭，双方在大街上演追逐戏码。停边啊！你头拄啊弄红灯。停边！停边啊！虽然成功把车拦了下来，但远景喉咙都要喊破了，驾驶迟迟不肯下车。有没有听到？最后一次啊！来，自己下车。 我这样子有你的股票，你老有车。尽管证据摆在眼前，还是硬要争辩，不乖乖就范。玻璃是大人，也不是省油的灯，主动紧破窗。对，对啊，对啊，对啊！你唔够恶劣咧，老子，我只甲我强派呢。一个瞬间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